您现在收看的是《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视新闻议题中心偏恩以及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我们联合制播的网络视讯节目。我们希望透过人物的专访来让大家了解到一些争议性事件背后值得我们要特别去关注的一些文化制度、法律政策等等相关的议题，让我们不是只有看热闹，而能够进入到这个议题的门道，好好的来了解这件事情。前一阵子公共电视有一部非常受到瞩目并且欢迎的这个连续剧《我们与恶的距离》，其实我的这个脸书上面一天到晚都还爆雷，然后在分享我对这部戏的一些看法。那为什么会分享那么多？其实或者是我为什么会那么投入看，是因为我大概这十多年来大概做有关于精神疾病跟媒体研究，有一段时间去讨论到这个媒体为什么会去这样子报道精神疾病，他怎么报道，以及这些精神障碍的朋友他又是如何的去污名的。这个问题在台湾社会非常的严重，也不止在台湾，在很多国家恐怕都有类似的状况。而在戏里面有非常大的一部分在谈到的精神障碍他所面临到的问题，特别是当他回到社区里面，回到日常生活当中，他可能有各式各样的遭遇。今天在节目当中也要跟大家邀请到的专家来跟大家谈这个话题哦。来，我们节目当中讨论的是台湾精神医学会的秘书长，同时也是林口长庚纪念医院复健及社区精神科的医师张嘉明张医师。张医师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张医师，我想你有看这一部戏吗？这一部戏其实有你自己看完的想法是什么？感动蛮多的。事实上，这一部戏让精神医学界，包括很多的精神病患甚至家属，其实都有很多的回响。那我们很多的会员，就是很多的精神科医师，也因为这样子而把他们一些感想啦、心得啦，甚至希望说传达一些正确的讯息给媒体，所以我们也做了很多的媒体投书，事实上有十几篇了。哇，这其实这部戏其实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所谓的社会的功能，它不是只有在娱乐的部分，事实上它背后要谈的议题恐怕是更值得我们特别要去关心的。确实是。那我其实在里面有很多的戏啊，很多的演员其实都被予以好评了，不管是这个贾静雯也好，或者是像这个李大芝也好。那我其实对施聪的这种表现我其实特别有兴趣，而且我觉得他演得非常到位，因为跟我自己在精神障碍机构里面所观察的其实有蛮大的相似的部分。不知道你怎么去看这样的一个角色？确实像剧中里面我们所谓应施聪这个角色，他就是我们所谓的失觉失调症的患者。对，我觉得他确实演得蛮到位的，在某程度而言，当然有些戏剧化的效果，不过确实是让在早期其实你可以看到以前的早期的药物有可能会造成患者一些副作用，所以动作可能有些缓慢，然后肢体有些僵硬，不是那么灵活。他确实把某些症状演出来了，甚至某一些幻觉或是妄想的那种感觉，我觉得导演做一些呈现。那在剧中我觉得最让人家感动的是，比如说他说为什么是我。OK， 我觉得其实在我们的诊间有时候家属病人也会提到说，为什么我们这孩子会生病了，对，为什么我会生这个病。那目前医学上对于失觉失调症的病因还不完全时间了解，我们了解它是大脑的疾病，当然我们知道它可以得到一些很好的治疗，可是详细的病因不完全知道。对，当然我们目前有很好的方式可以对待它。所以你刚刚谈到说那个是在早期的药物会有这些所谓的后遗症或者是这些所谓的副作用，现在的药物其实基本上来讲比较不会有这样一种状况，可以这么说，没有错。好，那在这部戏里面我觉得有一对的角色我觉得非常有趣，有就是一对是这对是一部分一个是精神科的医师，另外就是他的太太，他的太太是一个社工。那你会发现这里面这两种角色其实要跟我们今天讨论是很有关系，就是里面其实他们可能都是对精神障碍的朋友都非常的付出关心，可是因为角色的不同，所以他们所思考的点是不同的。医生可能就会考虑到的是这个健保的问题啊，或是医生这个医院的不能够去承担这样的
的一个所谓的病患啦，或者是他可能来自于立法委员或者是某种家属的压力，但是太太就觉得说，哎，已经得到了某种的所谓的治疗，好，我们先挂号说治疗好了，那他是可以回到社区，但是又会面临到一个问题，社区有办法去承接吗？这个家庭有办法去承接吗？这是不是在台湾的精神障碍常常会面临到的一些冲突跟矛盾的问题呢？确实是，我想一方面其实类似视觉失调症这种基本上是一种疾病，当然需要药物的处理，可是相对而言其实当他稳定之后其实要回归社会，这个时候常常碰到很多的问题，包括家人包括社会的准备是不是都好了，那当然这个部分而言其实在精神科的团队里面其实我们就有很多的，包括精神科医师、心理师、社工师、护理师还有职能治疗师会做一些不同的讨论，大家可能有不同的观点，但我觉得这些患者需要共同各方面的一些处理，那相对而言其实这都是需要的。视觉失调症的这样的一些朋友要回到家里面，其实家里面要准备好，要回到社区，社区要准备好，家里到底要准备什么，他们才有办法去承接，因为说实在的，如果没有一部分的时间是药物控制，那个所谓的幻听幻觉或者是某些情绪上面的起伏，其实可能会对他的家庭生活产生一些困扰，他要准备什么呢？对很多视觉失调症的患者的家属，一开始我想可能并不是能够认识这个疾病，并不是很多人都了解这个疾病，我想这个社会大众普遍都是如此，这些疾病通常在青春期或者成人早期的时候发病，所以患者有时候功能会慢慢的退化，产生一些幻觉，当然耳朵会听到人家声音在跟他讲话，但会觉得说有人要害他，有人在控制他，有人在监视他，所以有时候这种感觉其实家属也不晓得是什么，甚至会求神问卜，OK， 但最后送医之后可能得到一些稳定了，可是这些患者有可能不见得愿意好好吃药，所以有可能会再复发，所以这个部分有时候其实家属就会长期的折腾，因为这是需要长期稳定的疾病，那通常我目前为强调其实他们不只是药物的治疗，其实很多心理社会的复健也是很重要的，所以在剧中你看到他出院之后，当然给他做一些职业的训练啦，他可以做一些绘画啦，或一些其他的一些工作的转介啦，当然尽量让他的社交能力还有其他东西能够维持，但是其实对很多的家属而言，其实大家都必须要上班，是的，大家都必须要工作，我们今天讲说家里面有病人好了，即使他不是视觉失调，其实那个心理的负担压力都非常非常的大，更何况他可能这样的一个所谓的视觉失调的这个角色，恐怕在这个社区里面也未必能够去认同甚至去接受，家庭有办法去承接这样的一种状态的这样的一些视觉失调的朋友吗？目前在台湾的精神医疗的资源应该是充足的，至少就医疗的部分而言，我们有很多的医院，有很多的诊所，当然有很多新的药物实际上可以做一些处理，那当然现在强调我们所谓的社区化，对，也就是患者其实在医疗在医院住院之后，其实我们需要出院，而不要说长期留在机构里面，变成长期的慢性疾病，慢性机构化，但是回到社区之后，其实有时候其实目前讲实在，我说医院跟社区的衔接还是不是那么充足，所以有时候其实当他出院之后，其实能不能顺利稳定的回来就医，当然他在社区里面得到相关的资源是不是能够衔接，这部分我觉得还是我们需要再努力的，当然社区不是只有所谓的家庭或者是他的邻居他的邻舍，包括社区的相关的照顾机构，到目前为止台湾主要的这种所谓社区的照顾机构大概有哪些？目前我们大概台湾就医疗而言，就健保而言，其实我们大概眼前可以看到，大概我们通常是有医院，医院里面有门诊，有住院，住院当然有急病房、日间病房，或者说是其他长期的慢性病房，看患者的本身的需要，那当然回到家里面，除了住院家里面以外，其实目前有些社区复健机构，它有住宿型的，还有日间型的，所以其实患者在回到家以后，其实说来医院里面找医师拿药啦，评估他的病情之外，其实他也可以在社区复健机构得到一些工作机会或职业的转介，那当然除了从医疗里面，他从社会的我们说社工其他相关的部分也或是职能就业的部分而言，其实也有一些其他相关的衔接，那主要当然目前看起来有些问题事实上是这些点都存在，可是彼此之间串联还是不完全充足，刚你这张图里面其实有看到医疗
医院治疗，我们想大家就很包括所谓的急性跟慢性，它事实上有点像马街，或者是有些这个疗养院，它可能就帮你就是整个是隔离起来。是的。可是社区照护跟居家生活其实还是比较不一样的嘛。是的。就是居家生活指的是他可以待在家里面，那但是他只要偶尔的去这个看诊，或者是其他的有人去探访他。而社区照护又是一个跟居家生活有什么不同？他是到社区的某个机构里面去一起生活、一起工作吗？还是有其他不同的这种做法？毕竟现在的社会家属的能力有限，有时候家属也要上班，所以这些患者如果说其实这些东西都没有去给他增加服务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有些患者其实他可能也没有工作，当然也会跟社区或是跟整个人际关系脱离。对。啊，每天睡到下午才起床，然后越来越自己对自己没有信心。嗯，所以其实社区复健机构提供一个机会，他每天去上课，他每天去跟人家互动，当然他甚至有一些工作机会，得到一些收入，来增加一些信心跟价值。嗯哼，所以对于患者而言，对于这些视觉失调的朋友而言，社区照顾机构他们在那边会遇到什么样的困难跟问题嘛？例如说，他的人际关系可能重新要开始，他可能要学习这个新的这种所谓的职业的生涯，这些对他们来讲是容易的吗？或者是说，我们在目前所谓的社区相关的机构，在这部分提供是充足的吗？目前在台湾的社区复健机构，目前有住宿型的跟日间型的，大概已经有超过9000多床了。其实各县市而言，其实大部分都有，当然还是有一点不均的问题。嗯，那其实他们多半而言可以提供一些基本的一些服务，不管是住宿，当然不管是他药物的一些症状的评估跟处理，当然甚至一些职能的衔接。嗯哼，那当然多元性啊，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是不是依照每个人的需求而去做安排，可能就不一定了。嗯哼，当然有一些相对而言，他可能资源能力比较足，其实患者在里面可以得到相对就比较好一点。嗯哼，当然有些部分我觉得还是需要再加强。那这个部分而言，其实这几年事实上有在做一些努力。嗯，刚谈到这个所谓的职业的这方面的衔接，在目前有什么样的机构愿意去做这样的一个衔接？因为很多人可能对精神障碍者或者对视觉失调者，可能还是有一些的恐惧或者是害怕。这个衔接他们可以做什么样的工作，或者是目前有没有愿意这样的机构愿意去接受这样的一个这些所谓的这样的一个视觉失调的朋友呢？目前我们在很多机构。相对而言，其实他们会得到一些工作机会，但工作机会可能不一，比如说有些庇护工厂，有些庇护商店，他们可以在里面卖东西，经营咖啡，贩售一些吐司或一些其他简单的一些手工品，那当然有一些其他相关的一些工厂可能会提供一些东西让他们做代工，当然都可以得到一些收入，那相对而言，其实在这方面其实他们也会参加一些社区的活动，然后甚至有一些再好的话，其实他们有一些其他的体能或其他活动，去爬山啊，去打球啦，当然去参加社区的参访啦，或去旅游啊，其实这部分人都让他们跟社会不会脱节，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包括庇护工厂，包括手工饼干这些咖啡馆，我记得，我自己在香港的，就是香港中文大学，其实学校里面就有一个咖啡馆。那这个咖啡馆其实他们就是跟刚刚你谈到的庇护工厂在合作，是的。那但是这个庇护工厂其实他会有一些状况比较好的视觉失调朋友，他可能就在这个所谓的咖啡馆里面去当店员。是，那其实我去那边，如果没有人告诉我说，他们其实是罹患精神疾病，是我其实完全感受不出来。没有错，没有错，是完全是。所以这也是其实目前新的药物科学可以让一些精神病患看起来其实跟正常人是一样的。嗯哼。那当然，另外一部分也是，其实有些人说，那你就跟正常一样，你为什么不做正常的工作？实际上他们有时候也碰到一些不同的歧视跟对待。像什么样的歧视跟对待呢？但能够工作当然最好，但没有工作的，在家里人家就说啊，你有手有脚，那你在那边不出去工作，那你是在躲避什么，逃避什么？那相对而言，其实他们生病了，可是他没有办法告诉人家他生病了。所以在这里面，他还是有很多心理上面没有办法说出口的地方。是，我想，这个部分言，但社会对精神病患还是有一些可能一些歧视跟标签，比如说认为说他们是危险的，或让他们是没有用的，好，那当然言，这些病患其实本身也有可能我们所谓的社会的自我污名化，比如说我们之前在去年我们做了一些调查，那这调查就显示说，其实有很多的一些包括一些精神病患的自己，包括社会的大众对他们是不可接受的，
当然他们自己不敢告诉别人他自己在看精神科，嗯，当然包括他自己家里面有这样的疾病患者，嗯，他也不敢告诉别人，嗯哦，那他自己在求职的时候也碰到一些障碍，嗯，那很多时候有些大众也会觉得说他们是危险的，嗯，那他们是觉得说是羞耻的，嗯哼，但他是不能去做正常工作的，嗯，这是问题的。我想这是一个非常非常严重的问题，就是社会大众的污名化，或者是这个社会包括媒体的污名化，使得精神障碍者没有办法他走出他自己的，不管是家庭也好，或者是他自己的内心世界，而到社区，因为社区恐怕会有很多很多对他不能够理解或是充满了误解的地方。我们待会会再回过头来，要从这个所谓的大众媒体或者整个社会对于所谓的这些精神障碍者污名化的这些情形来开始谈，然后在这种污名化的状况底下，他们可以怎么样的去走出社会，或者是这个社会要如何去认识包括精神障碍包括失觉失调这样的一种类型的朋友。我们先休息一下。三十四岁张小姐原本是病院的护理师，但当前一同时面临父母过身、和兄哥发生吵架、工作压力大等等因素，将家己封闭起来，搁较紧得到私家室调整。发病的时阵会幻听、幻想，有伤害家己的想法。陆续带伊三届，病情稳定了后，伊即马变成新北市康复之友协会工作坊的护理师。伊希望以本身的经验，照顾这一寡搁伫咧学堂内面的患者，引导他们能够勇敢的看医生，跟勇敢的跟疾病共处的话，我就会觉得好像帮助了以前的我这样子。其实，还有真侪类似张小姐这款的患者，医师表示，精神疾病是多种病因造成的，和病人成长的过程跟生活环境有关系。若是当从早就医治疗，都愈有机会找回社会功能和职业能力。视觉失调症，它有三分之一的病人事实上是可以恢复到原来的功能，那以目前来讲，他康复的比率也都有六七成。他其实就是跟我们一般的糖尿病啊、高血压啦，啊，甚至有一些像洗肾的病人，其实是一样的。他们就是需要早期的发现，然后我们给予他们一些治疗。根据统计，新北市目前有领到身心障碍手册的慢性精神病患者总共有18,000+人。为着要帮助这群边缘人，新北市卫生局专工制作宣导影片，将会在学区内面的医疗医所播送，呼吁大家做伙去污名化，营造更加多和善的距离。记者综合报道。欢迎再次回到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在今天我们要跟大家谈到的是有关于精神障碍失觉失调的社区照顾的问题。我们从我们与恶的距离这部戏开始谈。在节目当中跟大家邀请到的来宾是台湾精神学会的秘书长张家明张医师。张医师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其实刚刚张医师有提到一个你们所做的这个调查嘛，是这个调查里面，其实发现，其实社会大众跟精神障碍者，其实对于这个疾病的本身，有某种程度上面其实是有点类似的，就社会大众其实是一种污名，可是精神障碍恐怕对自己也会有某种的自我否定。是，这个我们叫自我污名化，相对而言，其实跟社会污名化是互动的关系。但长期累积下来，他觉得被不友善的对待。当然，他觉得对自己也没有信心，他觉得甚至别人好像都在歧视他、排斥他。所以在这种状况底下，其实他会随着外界如何看待他而自我看待。是会，所以这个是个互动的结果。但是我们之前的调查也发现，其实当自我污名化的情况越严重，也就是患者越在乎外界的眼光，可能他自己就可能他的生活品质也更不好，当然他的功能越来越不好，当然他对一些事情其实越不敢去面对跟看待，所以这部分是互动的结果。当然我们希望患者能够好好的控制精神症状，当然也希望他患者得到一些机会，增加一些信心，能够走出去。可是这种所谓的外在的互动的结果，其实很大部分是来自于媒体嘛。那其实我知道，我看过一些文献，或者是我自己在做的一些调查，发现其实大部分的人哦，对于所谓精神障碍，无非是来自于两个原因，一个是所谓的自己亲身接触，但是这样的比例是非常非常少的哦。是的。那第二个其实是来自于所谓的社会传播，社会传播大体上来讲有两个原因，一个原因是来自于传统的文化、传统的风俗，使得我们会有这样一种想法，例如说他可能是前世造的孽啊，或者是被鬼附身啊，这个不管是在东方或西方，大概都有这种所谓的传统文化。另外一个文化是来自于所谓的大众传播媒体的这种所谓的报道。那我自己再去针对这个大众传播媒体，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污名化？因为其实不是所有的记者
都会去接触到精神障碍者。那我会发现一个很有趣的一个问题，就是有比较深刻接触精神障碍的朋友跟没有深刻接触精神障碍的朋友，其实他们的反应是不同的，他们报道是不同的。有深刻接触精神障碍的朋友，他们其实比较容易从精障的角度或者视觉失调角度这个观点去做报道，可是如果没有的话，其实他们为什么，他们怎么去做报道呢？他们会从他过去的经验，而这个过去经验可能也是来自于所谓的传统文化、传统风俗，或者是他自己也受到媒体的这个影响。那这个其实我觉得有时候是难解。我自己的解法就是说，好，那在他的传播教育、受传播教育的时候，或者说他自己在所谓的报道的过程当中，他可能要有多样的观点，或者是有一些不同文化的接触。可是对于整体社会而言，恐怕这是一个非常难解的一个困难。这怎么办呢？就是这个社会一直对于所谓的这样的一个疾病，其实充满了非常非常多的误解，充满非常多的这种恐惧。确实，我同意老师您刚所说的，其实这个是我们希望突破的一个难题。那当然媒体的报道这个部分也我们需要能够做一些更多的一些大家能够正确的认识跟接触，但也随着现在我目前对这些疾病更多一些处理，他们在药物上可以得到很好的治疗，他们症状上可以得到很好的控制，但我们也希望他在接触社会上能够给大家的观感，事实上他们是有价值的、有能力的、不危险的。那当然其实我们这些年其实已经有一些新的一些可以看到一些会所啦，有一些其他相关的工作坊啦，甚至有一些其他相关的社区机构，其实慢慢的可以跟社区打成一片，让社区所接受。但我们确实也会看到有些社区事实上还不是那么欢迎他们，或是接受他们。刚刚谈到会有这种所谓的社会产生某种的恐慌，其实很大一部分是跟我们过去的隔离的概念是有很大的关系。例如说台湾有大型的疗养院，或者是一些比较民间的像龙发堂，他们其实或者是刚刚谈到的很多的医院，他们其实都是有采取隔离。但我们一旦采取隔离的时候，其实就跟这个社会产生了一些很大的隔阂，甚至造成误解。这恐怕也是一个造成这种所谓的无法理解甚至污名化的原因吧。早年确实是如此。其实那个时候精神药物有限，但精神机构床位也有限，但家属对这方面认识不足，所以其实很多疗养院事实上存在这样的一个责任，对他收容，当然做处理。那现在药物可以很好的改善他们，他们事实上不需要长期住院。长期住院有个问题，就是我们所谓机构化，机构化其实患者本身的功能跟能力事实上受限，但也变成好像没有办法有自我的一个自主，当然某个程度的机构化，其实好像家属也习惯不需要去承担，协助照护做决定，对，一起来合作。所以有时候其实当我们看到患者很稳定了，当我们说他可以出院了，假如说我们家已经没有他的房间了，那我们这边也不知道怎么照顾他了，他还是留在机构好了，就变成他变成不受欢迎了，没有错。所以社区化其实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让我们可以有更多的机会实际接触。其实没有什么不是我们想象那个样子。我自己曾经到一个机构风信子协会去演讲，那我每次都喜欢开这个玩笑，就是说我去演讲，然后大概旁边的这个听讲者距离大家都跟医师跟我这么近，甚至更近哦。那这么近的关系，然后我大概花了一个多小时的演讲，然后讲完之后呢，我就会跟我听我讲的听众说，跟大家报告一件事情，我平安的回来了，我没有被任何一个社区的不定时炸弹给炸死。就是其实我自己的接触就是很正常嘛，当然有时候会有幻听幻觉，那吃药它是可以某种的控制，甚至长期之后也许甚至根本就不需要吃药，它就有可能它其实回归到一个所谓的正常的生活。有一少部分人可以完全不吃药了，不过大部分人其实我们还是希望说有一个基本的药物治疗，稳定他大脑的一些其他不平衡的部分。那相对而言，其实除了药物以外，因为这个疾病本身还是需要很多的相关社会适应，增加他的信心。当然，相对而言，其实他还需要有一些工作能力，甚至有一些基本的报酬，他才有一个社会有用的价值。所以这部分而言，其实我想这个部分都需要各种资源的投入。刚谈到信心是很重要，我自己在会所做的这个田野过程当中，其实在戏里面其实也不断的谈到会所嘛。那我觉得非常有趣的是例如说在例如说好像刚刚谈到风信子协会，他们所有的这种所谓的生活的公约是大家一起讨论的，是的，不是由社工去制定的，没错。或者是不管是在伊甸里的征服之家或是活泉之家，他们的做法就是他们会有分工，然后分工他们常常会有小组会议，所以在里面其实你看不出谁是所谓的社工或是谁到
到底是所谓的会员啊，所谓的他们其实一般来讲都是用会员的方式。这个非常大的意义是什么？就是在里面其实每一个都是自主的人，每一个人都是自主的主体。我觉得这是一个对信心恢复非常重要的一个做法。确实是，所以其实而言，我们觉得有一些决定，实际上应该他们自己来做，不是我们来帮他做决定，不是我们来决定说他该做什么，不该做什么。实际上很多部分也让他们自己来做自主。嗯哼，那他们可以互相帮忙，当然其实他们也可以做自己可以做的决定，他们会觉得自己更有价值，更有信心。当然，他要吃什么，他要去玩什么，他要做什么开会，他今天要决定做什么样一些安排，他们自己可以做决定。那我觉得这个部分人其实在离开医疗之后，我们希望说他在社区可以得到更好一些安排。我觉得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回到社区之后，然后回到他的人的本身，这是一个能够能不能够被接纳，或者是能不能够再次所谓的重返社会、重返主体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所以不管是机构也好，或者是这些精障的朋友也好，这个所谓的信心的掌握、自信的培养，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 empower， 一个非常重要的历程。但是在理想上是如此啦，可是再回到现实上面，我们政府、我们国家整体的社区医疗的这些相关社区照顾机构，它的资源是够充足的吗？或者它面临到的什么样的问题呢？目前是有一些点，但这些点就刚所说的衔接可能并不完全充足，所以其实我们在去年我们在国家卫生研究院的论坛里面，我们就提到说，其实我们发现现在目前还是有一些困境。这些困境包括说，其实目前很多的一些社区复健的机构，其实本身可能并没有完全说站在患者的角度去做一些思考跟出发。但我们还是可以看到很多家属还是承担很多照顾的责任。但目前医院跟社区的点其实衔接的并不是很完整，当然很多我们刚所说的污名化的东西还是存在，这部分都还是个问题，所以也导致说其实这些患者回到社区里面，其实有时候并没有办法好好的衔接或得到充足的照顾。这边有一点就是未以这个所谓的精神病患者或是家属为中心的思考，这个会不会其实是某种专业上面的一种，我不知道叫做是不足或者是观点上面的差异，就是其实我自己在一些做一些精神障碍的访谈的时候，发现有些人他到包括您刚刚谈到日照中心，他会觉得他是被囚禁起来的，例如说他每天都要叫他教他怎么去刷牙，是，但他觉得说我其实你还要教我刷牙，不是很奇妙吗？或者是有些机构会教他们做饼干，做手工饼干，然后做手工饼干，然后好像说啊，我安排你，然后你去跟这个社会大众，你会表示你有能力，然后也可以卖东西。那这个视觉治疗朋友就觉得说，好奇怪哦，我去卖东西，然后你是把我当作是大家看到我不是看到我这个人的本身，而是看到是一个商品，然后很多是因为怜悯这件事情来去买我的商品，他也不会多聊聊我的这样的一个生命的经验，或者是比较会从说啊你有点可怜，然后我来帮助你，这会不会就是您刚刚提到的，他从不同的位置、不同的角度去看待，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那个所谓的视觉失调或是心脏者的这个主体性，他也不会被看到呢？我觉得这两方面的问题都存在，也包括您刚刚所说的，就提供照顾者可能他本身的专业，甚至可能他本身从他的角度去做思考，他能够提供的可能是他认为的服务，未必绝对是这个受服务者希望得到的服务或是得到的资源。但另外一部分人，我们确实也看到有一些这些受服务者啦，当然可能在乎要求的比较高，比如说我一定要什么样工作我才要做，那这样一个简单的事情报酬比较不足的东西，那我就不想做，那当然他会挑剔，或是可能也有一点眼高手低的那种想法，所以其实而言，其实让彼此之间其实有时候就会有一些差异性的问题，那当然我觉得其实这个部分而言，其实我们慢慢的真的应该要更多的站在受服务者，包括这些康复者，或是我们所谓的会员、精障者的角度去思考，而不是站在我们所谓服务提供者，这个部分是。所以其实我在看到国外的一些文献，其实有一些这种所谓的类似会所，或是这些所谓的社区机构，其实就是由精障者本身他们自己去成立的，所以他相对之下就比较能够从他们的角度去看，而且大家会觉得说，哇，其实你不是一个被照顾的人，你还可以去照顾别人。是，我们在鼓励他们能够自立生活。当然自己做一些决定，当然也有些资源自己也会进来。不过台湾这方面，其实我觉得不管是公部门或是一些其他相关的，我们还有很多在努力的。
在努力的地方当然很多，我不晓得从你们学会的观点，你觉得我们的政府还有哪些必须在这个部分投入更多的资源，或者是怎么样去协助这些所谓刚刚谈到在衔接上面不足可以做得更好的一些方式吗？我记得我们蔡英文政府在其实在刚上任之前，他就有提到说有五大心理健康行动，这个部分其实也跟我们的经障者事实上有一些关系，就是社区化照护。事实上我们目前其实我觉得离我们真正希望能够达到的还有很大的距离。台湾社会其实对这个是蔡英文总统曾经提出来的政策，没有错，所以相对而言其实也说，其实这些很多的可能在整个社会的进步上面，其实有很多人可能产生情绪问题，产生心理的问题，产生精神障碍的问题，但回到社区之后，其实有很多部分并没有完全得到充足的照顾，但也影响到社会安全网或其他的问题。但对于特别像这种慢性精神病患，当然也如果说我们能够增加更多的资源，不管是心理卫生的预算，更多的重视，然后更多大家互相的一些合作，让这个部分才能够更多突破。现在政府在于所刚刚谈到的这些心理卫生或者这些社区照顾的这些预算或者人力上面大概是多少呢？要怎么样一个状况之下，它才是相对之下是可以充足的呢？在目前健保的资源有限，当然政府公部门包括特别在心理精神医疗上面也是不足的。他们曾经去预算过，其实大概而言，我们可能全国人民一个人才22.1块而已。22.1块一年台币，台币没有错，相对而言其实不到1美元。Okay. 事实上相较于世界卫生组织希望说的一些情形还差很多，我们甚至比很多的低收入国家还不足。但是在台湾这样的一个状况的人是越来越多，不是吗？是，没有错。所以其实讲实在的，当社会的变动越来越快的时候，离婚的、失业的、无助的、需要协助的人越来越多。那这部分需要整个社会安全大家相关共同重视，包括精神医疗、心理卫生。对，这其实是刚刚谈到一个非常重要，是整体社会安全的问题，或者是整体社会生理心理健康的问题，或者它其实更大一部分就是在整个台湾。好了，你既然要往所谓的一个资本主义国家发展，你要往工商业发展，那其实有很多它可能在这样的一个高度竞争状况底下，它会出现的一些社会上面的失调，或者是在社会上面有一些不足的地方，这其实都是国家的责任。但是回到一个更根本的一个原因，就是政府要去怎么样去看待这样的一群人，或者是这个社会怎么样去看待一群人。如果我们都是把当作病人，或是用一种所谓污名化的方式去看待的话，我觉得其实这个就是一个不健康，对于这个社会恐怕都是一个非常负面的一些影响。今天非常谢谢张秘书长来我们节目当中跟我们一起讨论，那希望下次有机会也能够再去聊相关的问题，那我们对更深入的去看一部好戏，也能够去好谈更多的议题。我们下次空中再会，拜拜。曾在手中的幸福消失不见。